新冠又来了，多喝一杯水。最近感染新冠的人又增多了，很多人认为自己是普通的感冒，结果一测呢阳了。像阳了之后呢，反复咳嗽的人呢，咳了10多天还没有好，利索的朋友今天呢我就教你喝一碗水，简单好学，在家呢就能操作。我们呢用带皮的白萝卜和雪梨切小块备用，加上3片生姜，再加5颗红枣1小把枸杞，然后加适量的水大火烧开后呢，转小火炖煮15分钟。这碗雪梨萝卜水生津润肺止咳，那些咳嗽不停咽喉肿痛的朋友一定要记住了。大家学会了吗？